不要把整个中国人民当敌人，有本事先把它缩小，最好是把它缩成只剩下习近平了。北京政府要动手，十四亿人口对大台湾都很喜欢，他们很好啊，啊你为什么要打他呢？那个十四亿人口跟我们都关系搞不好，泡戏，泡戏，泡戏。软实力大于硬实力。很多人，特别是绿营的朋友批评你说，你所谓的两岸的经验只有在城市交流的部分，就是台北跟上海。哦，他觉得你这个不要每次都提出来讲了，你怎么回应？这一题是这样的哦。2017年柯文哲台北市大可以成功的办完，你林佳龙在台中办那什么东亚青年一下就没有了、啊。我跟你讲哦，2017四大运哦，中国你知道，开幕没来，闭幕不来，团体赛没来，其实他已经很大让步了。这个有时候是这样的，因为是公开场合，就是说，其实大家都有困难嘛。你要跟他讲，你有困难，我也有困难，那啊，为什么大家不把事情办好？其实我主要觉得这样的哦。这也是我的概念来着哦，反共不一定要反中，反中不一定要呛中、啊、人家说战略上是朋友要多，敌人要少嘛，所以你怎么会把整个中国都当作敌人？不要把整个中国人民当敌人，有本事先把它缩小说，哎，中国共产党最好是把它缩成只剩下习近平。我们要是有本事说弄到啊，只有习近平是我们要处理的，只有这个人啊，你搞到全中十四亿人口都你的敌人，你有神经病起来。那、这很重要战略概念的，朋友要多，敌人要少，所以人家说一定要让敌人压到最低嘛，这不是很基本战略吗？现在民进党是扩大敌人圈。对啊，你总会把不要把整个中国，所以我说。过去20年，你知道，我觉得台湾国家战略最大的错误就是，你要知道20年前，大陆的人民对台湾很羡慕，你知道，他很喜欢台湾的。你今天再去那个中国网站再给他检查一下，他们也开始跟对台湾的态度不好了。我跟你讲哦，如果中国十四亿人口都对台湾是一种羡慕，是一种喜欢，这是我们最大的国防保障。我跟你讲，那你搞到他。这个是这样的，如果十四亿人口对大台湾都很喜欢，有一天北京政府想要对台湾动手的时候，大陆人民都说啊，他不是我们自己同胞吗？啊，他们很好啊，啊，你为什么要打他呢？如果有一天哦，那个十四亿人口跟我们都关系搞不好，北京政府要动手，那十四亿人口泡戏，泡戏，泡戏，哇！所以我跟你讲哦。我们还是要相信 soft power， 软实力大于硬实力。软实力 soft power， 对吧？这是国家基本概念嘛，怎么会不懂呢？是。